就是不怕那个很香，怎么讲？很香，我们还是跟那湖南乌达斯啊。煮饭呢？啊，回家嘛，第一个啊，枸杞。但是哔哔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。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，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，哔哔，乌达斯。Udas pipi udasio, uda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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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udas pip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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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udasio, udas pipi pipi udasio, udas pipi udasio.Udas pipi udasio, udas pipi udasio, udas pipi udasio, udas pipi udasio。吴大师比比，他姓吴的大师啊，他妈妈的啊不，他的老婆叫 BB 哎，哦，他姓吴叫大师啊，吴大师太太叫 BB 哎，吴大师 BB， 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，就叫做吴大师 BB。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。真的吗？对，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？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。坏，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？对，海绵体的啊 ，B B 是洞口。对，桃山出的吧？不好意思，扯远了。桃山出的隧道是不是？我想吃饭，怎么讲？马烧让你。马烧让你。嗯。关机。把你放出来。阿妈。我肚子饿，我想吃饭，怎么讲？马烧让你。就这样吧。我念让你迷上。哦，什么？我念让你迷上。不打是比一比。不要拍了啊，这样撞死人，那惨，干。
今天帮你改回来了。在充呢，怎么说？好啊，赶快啊！嗯，我来带上。我今天帮你洗得比较漂亮，嗯，比较漂亮一点，问哥也不知道要怎么帮你洗，没事。
这边，你先喝。就你有的就有。这边再介绍一下国语名字。国语名字叫白宇浩。太阳名字。太阳名字叫宇浩。哪一组？太阳组。住哪一村？奥村。哪个国小？奥国小。几岁？几年级？八岁三年级。好，旁边给他鼓掌一下啊、好，谢谢哈。你会 B-box 哈？那就开始表演哦，来呗，开始。很好。看这边，看这里哦。问你敢不敢再说个人的你爱我，想要这样为爱习惯，到底是会怎么想？一束花啦，一束花啦，一束花和美染了干湿木，一束路管子勾勒大路安安。不计数那奴婢，一束花啦，一束花啦，一束碧柳呼吸不那安安。一大娃阿尼嘎阿皮和法路，只有那古娃都告诉娃娃他天心很暗，你爱你妈妈是是玫瑰都没人留意，他不那古娃都告诉娃娃。古星啊，白羊几嘞？哪一代呀？古星啊，白羊几嘞？哪一代呀？姨妈，白羊几嘞？一宿舍外，白羊几嘞？不嘛嘞，伊叔阿叔呀，白羊几嘞？老黑笨阿婶，怎么落寞？我要换。白羊怎么落？是个烂古人。我阿啥意思？我阿啥意思？花束花纹，我阿啥用么？问一下，你会讲哪一些道卡斯族的话？随便，字都可以。嗯，有没有妈妈或爸爸什么的？简单的一两个字呢？谁会？因为没有啦，因为我们才刚开始准备要准备资料要学啦。都还没开始上课。哎，我们已经失落很久了啦。最近几年才慢慢在恢复，找回来那些。主要分布在刚刚说那个什么后龙镇。后龙镇新社。新港社。哦，新港社。那个母语怎么会？母语是今年才设计说要念的。哦，之前没有。但是有组成单位，推一些文化就对了。有。然后母语就是比较晚才弄。对，因为我一直想要进入那个原住民族。哦。所以我们昨天有七八百族，他们也要争取进去啊。平埔族的现在也说很多要争取进去啊。可能我们几率，因为我们已经跟平地的同化。那你有没有
顶埔族的名字。大卡斯族啊，母语发展的比较晚。对，因为我们有没有剩下的文字单字的话，只剩下100多个字而已。100多个字。对，因为以前流落的部分有没有，有的都没有保存起来，然后一些耆老有没有都已经过世了，所以一些有没有文字啊什么都没有保存。所以现在目前只剩下100多个而已。对，70、80岁的还有人在吗？70、80岁的有，不过他们所知道的母语的话很少。对，然后他们能流传下来的文字也很少。阿妈，我肚子饿，我想吃饭，怎么讲？马烧让你。马烧让你。嗯，关机。啊，你放出来。阿妈。我肚子饿，我想吃饭，怎么讲？马烧让你。马烧让你。就这样吗？我念让我有米上。哦，我念让我有米上。五大师比比，五大师比比，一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。五度沙印图案，五大师比比，五大师比比，比比五大师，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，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。比车上，拿帝王帽给我。这边用什不用怪谁啊，你要冷。
上去。
要晓得嘟嘟嘟两声你五大师，喂，一样啊？没有。
绿红色。用台语帮我翻译哦。好。就是那个爪威龙啊，或者是邦卡里面哈，他们有些会生气哈。他那个闽南语比较通俗的是干拎娘，那个要怎么翻译？翻译成怎么？他们不服输。他们服不服？那个靠背就是指哭爸爸哦，靠背要怎么翻译？人民是大马，啊，人民是大马，哭怎么讲？人民是的啊，人民是的民是，嗯，然后那个靠腰怎么讲？腰就是肚子饿，哭肚子饿的，靠腰，哭肚子饿。对，哦，人民是够了。那个，靠鸡巴要怎么翻？跟侬去追那个什么？你家那个画沙小怎么讲？那画沙小。完了单手。那画沙小。完了单手。那画沙小。完了单手。不是国语看什么看？台语叫画沙小。对。那个要怎么讲？打眼的小。酒馆嘛，米大几包沙金。可以吗？米大就是看嘛，酒馆就是山嘛，几包就是小。对。不好意思，怎么讲？傻又会黑，对，傻又。那个给先，台语给先就是很做作，怎么讲？做作，很做作，很假的。杂告假，妈妈应该都知道了。杂告太嚣张了，不行了。就跳蛋照吃面饭怎么讲？跳蛋哦，比赛法技能弱。跳怎么讲？跳跳那个比赛呀，对比赛呀，那没错。比赛法技，法技呢？蛋啊。成年人可以问我，就是哎，你刚刚讲那个男生自卫打手枪怎么样？哦，对啊，你个爸爸就是。对啊，月经要怎么讲？月经哦，栏目，我到栏目啊。那广告是那个好自在卫生棉，卫生棉怎么样？好自在哦，不是卫生棉，卫生棉。我洗面。不拉手慢，好用。那个小朋友的尿布要怎么讲？也是我洗面啊。舌吻怎么讲？垃圾。垃圾哦，技术。那是日本话。欧贝弯啦。啊？欧贝弯啦是什么？要走了吧？要去了。要去。啊？要去了。要去了。那我爱你呢？哦，那我爱你最会的。守夜米数。对。啊？我爱你怎么样？守夜米数。神经病，那个要怎么形容？雷棍怒。雷棍。嗯。雅加多怒。雅加多怒是头脑不好。雷棍。雷棍怒又不一样哦。雷棍啦。那你怎么那么笨？怎么讲？木架，木架，鸡飞狗跳，哇，
鸡飞狗跳。鸡怎么讲？鸡嘛，飞飞是马嘎，对啊。狗吼印呢？跳跳是那个哪路啊？那个抖爆啊？对，抖爆抖爆。不是骂那个贱货，假如就贱货要怎么去形容？那个哪路啊？那个什么手干？手干是臭鸡味道。不是那个不是，骂得到闪亮啊，最不好听。闪亮是不好听。闪亮是什么意思？闪亮就是那个最不好的。很快的意思。好，那就来，朋友，呀，该比比呀，这个手干手干。香肠怎么讲？嗯，香肠。香肠啊。没有，人家就是说，很香。香怎么讲？香，很香怎么讲？手干的。那个猪大肠怎么讲？哦 ，wish， 确实 ，wish， 你们那个很痛怎么讲？阿盖哇！那如果像那个成人影片里面哈，他日本那个一堆一堆，那太话怎么讲？阿盖，是什么？好痛！这他我讲，如果说那个像那个有泡面叫真爽嘛，很爽，那个很爽的泰话怎么讲？辣，不是，拉长一点，辣，不是很痛，是很爽。你要加这话就加辣，本辣，本辣是很好的意思，这样子，不是吗？是这样子叫的，呜呜。家务那就不是外国人了，不要了，这样我叔叔看到我会傻的。五大师比比一比，五大师五大师比比，五度三印图案，五大师比比，五大师比比比比，五大师比比，五大师。五大师比比比比，五大师五大师比一比。Yeah.